Hello， 各位网友大家好，先来一单本地新闻，发生在布鲁伦86街附近，在唐人聚居的地方，正确地点就是 Bath Beach 86街21大道一带。这一单都算是严重车祸，一名68岁的亚裔男子，他是骑着单车的，同一架汽车就发生碰撞，然后他就避不开那个校车撞到他。那这个68岁的男性他就会跌到地下，伤势严重，至今还未脱离危险期。我又忍不住要买番石榴了，好彩食完又得屙啫，已经唔知第几次买了，一个礼拜大概食到两三粒啦，都十几蚊，即系买两三个细细个。所以想讲嘅就是骑单车人士啊，唔好咁靠近嗰啲揸车嘅，咁喺车里面要开门出去嘅都要小心啦。真的大家要小心啦，两方都。这个68岁的伯咧，就是撞到一辆停在路边的汽车。当时咧，路边嗰架汽车咧就要打开车门咯，导致佢喺单车上飞起弹落去地下嘅。咁所以就咁伤咯，因为又有校车反应唔到咯，咁啊再次将佢撞上噶，好惨情噶。希望佢挨得过啦，早日好翻。每次经过强记，唯一令我流口水嘅食物，竟然系嗰堆榨菜。我都不敢买那些包装榨菜回来吃，始终都是腌制品，而且觉得应该不是很卫生干净。苦瓜是什么苦瓜？长啊，长青皮，不是，我知道，我等我一秒钟。我拍了。他说回到家之后就这样摆下，什么都不用，真的不用淋水，不用，希望成功将你们养大呢，有瓜吃呢，到时再拍出来给你们看呢，炒不是给你们吃呢，以过天晴。冇几耐之前，仲有同朋友讲开去花莲玩，咁嘅情况仲敢去吗？在这里祝各位母亲大人母亲节快乐，身体健康。听闻呢，之前有一个祝星搞不清楚送给母亲，是一扎菊花，在母亲节搞错啦。今日世界日报咧有两篇文章就讲佢哋，我琴日已经喺八大道见到佢哋就有拍过啦。那个清洁就过来清理嘛，会给清理走，你看看那个清洁就怎么会出去了，然后等他
箱子的东西卖完了，然后就从垃圾桶里面把盘子夹出来，然后再继续卖，就是十几只、十几只，吃的东西就是都是。麻拍什么不重要了，有没有流量就变成是那个热点，有没有吸引到人家想点进来而已。那其实到后来我拍什么都没关系啊，你看他们香港那一批都坐在街里，根本不需要出门。我口才没那么好嘛，我口才没那么好的话，就至少听我讲的卡卡的，还有画面看了。你没看到他们那一批人都坐在街里而已吗？你看见你姐姐说的那些人，他们都没有出去拍啊，就坐在自己家、啊、就在睡房里面讲新闻而已啊，哪有用出去的，很多都不出镜头的、啊、他的问题呢，就在纽约的人呢经常看视频，大概都明白了，如果去了第二个地方拍就没什么点击率。我就跟他说了，很多讲新闻的坐在自己的间屋，甚至乎坐在张床讲都可以，是吧，那些不出镜的，你鬼知道他坐在那里睡着在讲。 哦，原来已经有发信息，我等了好久没有那个，因为信息发过来不是有声音吗？可能放在口袋，反正我没有收到通知，不知道。我觉得不对劲，拿点水怎么呢？我就觉得不对劲，这么久我就从口袋里面掏出手机瞄一下。我在走路，我先去八大道拿药房。墨西哥区走三个大道就到唐人街，就到唐人街了吗？还有啊，困了，这么久不退啊，第一次吃而已、啊。有了，两五条三块钱，五条三块，不要五毛钱，没过五毛钱，不难过。过不了五毛钱。原来川普的小儿子挺帅的，最近有看到很多他的照片出来。傲慢入政坛，但后脚却不想跟上了。据当地时间约十日的消息称，梅拉尼亚·特朗普的办公室突然发布了一份声明，表示虽然黑亚凡伦很荣幸被佛罗里达州共和党选为代表，计划他遗憾的无法参加，没有更多的细节提供。这倒也符合前斯洛文尼亚模特的性格，多年来他就是保持这样的神秘。天前即将进入大学的巴伦·洛道称会和他的妈妈以及哥哥姐姐们一起阿州的共和党代表参加即将举行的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和多方的关注，一方面有人赞扬特朗普教子有方，家中最小的孩子按照父亲预设的轨迹发展了，另一方面也有人发出了担忧，让刚刚成年的巴伦加入残酷的游戏，这对他来说不是好事情，呼吁梅拉尼亚予以警惕。而54岁的梅拉尼亚听从了建议，也许是出于其他的原因，总之巴勒会暂缓进入政坛，他还应该会安静地等待着毕业典礼的到来，进而驶入理想的大学。被独生子充满溺爱的梅拉尼亚应该会发现，现在针对巴伦的报道增加的太多，尽管少年并不时常恶意。人对他进行攻击就不再视为归或是不道德的事情了。梅拉尼亚会尽一切努力阻止这样的情况发生，但一切都会以他的安全快乐为前提。
另一方面，正在为再次入住白宫无力的巴冷的前总统父亲，却仍然没有放弃在公开场合谈及儿子。福斯，而且他确实喜欢政治。就在巴伦暂缓进入政坛的消息发出前，77岁的唐纳德·特朗普在费城的一家电台中这样告诉主持：是你必须做的。阿索大学，特朗普说，他现在是高中生，即将上大学。很多大学的选择正在发生变化，因为你看到了上个月发生的事情。这对美国国各地大学校园出现的亲巴勒斯坦抗议活动持批评态度。他曾告诉《时代》杂志，他将出动我们警卫队对付他们。最后，特朗普还提及了小儿子的舅妈个子有点高，但他是一个英俊的小伙子。老父亲很是骄傲地表示。倒也不算自卖自夸，毕竟脸部轮廓清晰的巴勒的确很帅气。如儿子的事情让他的佣队们很是受用，进而赞扬他是一个关爱儿子的好父亲，但批评者却糟废自己的孩子。他知道民众喜欢听什么，巴伦的确是一个引人入胜的话题。特朗普的形象一直以来都是毁誉参半的，尤其在个人生活方面更是饱受诟病，但年轻的巴伦使得他重新树立了好父亲的形象。过于经常的歪嘴巴，这极有可能会引起反感，进而也会使巴伦承受不必要的压力。好耐都冇食螺蛳粉啦，买翻包嚟。螺蛳粉我喜欢吃，现在比以前便宜了。另外还要买牛奶，买普通的5块多。这个是6.29块，我在86街，比八大道的便宜。我在八大道买是7块钱的，然后买饺子，买一点点吧，甜品没买很多。这边鸡蛋很便宜哦，没超过3块。那我也带一盒鸡蛋走吧。最近要多走路啊，海鲜也好想吃哦。